小时候在暑期最喜欢做的事儿是看电视。暑假最喜欢就是吃西瓜，尤其是大半个西瓜一口一口挖着吃的那种感觉，就是非常的夏天。小时候的暑期我最喜欢干的事儿就是在家里吹着风扇，喝着汽水，看着漫画书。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大家一起练舞。暑期其实就是喜欢和朋友们一起出去玩。我小时候的暑期其实特别喜欢逛公园，骑自行车。小时候的暑期呀、哎呀，这除了作业呀，是什么事儿都愿意做。小时候的暑期就是跟小伙伴们一起听蝉鸣，然后抓蜻蜓。当然喜欢睡懒觉了，就是再也不用早起了。